当然会。今天吃到我好久没有吃到鱿鱼羹面。今天是超早，大家全家一起超早起床的一天。哎，那要吃面还是米粉？那吃面面。嗯，是吗？妈咪哪呀？呀！奶奶呀，奶奶呀，奶奶呀，拥抱哟！他今天睡很饱，心情。他睡，他今天真的是睡很饱，心情超好。老板娘很舍不得卖鱼酥哦。对啊，你要两包，他说一包好不好？好了好了，这不是价钱，不是。那时候我听到的时候，我自己有点，我想说，我就是要吃鱼酥啊，一包是什么意思？太可爱了，加醋加醋，来点小汤匙。啊，你刚刚忘拿起来了。对。要冲一冲，冲一冲。来，走，我来冲冲，安全一点。是我们那个乐华夜市里面的那个，它早上才会开，它要下午2点吧。我觉得这家有一个面还不错。壮壮，你的汤匙。做好吃，酥哦，鱿鱼，那鱼酥好酥哦。我都忘了鹅油辣椒很辣这件事情。小时候我最喜欢吃的那个鱿鱼羹就是配鱼酥，不知道你们最喜欢吃的是配什么？鱼酥是我一定要的。我如果说全部来选的话，我一定选，只能选要就选鱼酥。那现在长大了，懂选择了，我就选双拼。那为什么不坐靠就坐这边呢、啊？懂了，你笨笨是不是？嗯，原来是这样。哇哇，醋王加太多了，很酸了。生哦，你可以看我的汤，醋汤。是不是？还可以，酸酸辣辣的。舒服哎，那外面有点下雨。对啊，今天全家送来优格登上课。那要让妈妈表现一下。我好久没吃这家了。嗯。像我们家一家人吃的素素饼，对对，嫩嫩。嗯。还有鱼酥啊，来，你再讲。嗯，不要。
好吃吗？这两天好像是最后的好天气，接下来很冷哦。那周末赶快带小朋友出去玩，不然今天有点下雨。这明天好像，明天好像不会下。美味，是不是奶奶？这个，这个怎么了？他不要什么？不知道。还好。一开始我还想问我这会不会吃不下，结果哎，我快吃完。安慰啊？没有，你拿那个汤匙给他怎么吃啦？太小了。妈咪咪咪。睡很饱，他从昨天四点，然后今天快七点，他又起来跟你玩一下，还是要很开心。然后下一秒突然间是睡着的。嗯，对对对。对啊。我妹妹吃完了。花车是不是？哇，你吃好快哦！对啊，没有，我没有分他。没有，他一点点啊。我觉得我有分他，所以我比较少。那我也想说，奇怪，怎么这么快就没了？速就没了。对。